诗篇第102篇。困苦的人软弱的时，伫上主面前祈祷，吐出苦情。上主啊，求你听我的祈祷，互我求救的声透到你面前。我伫危急的日，毋通黄面毋看我。求你压耳孔听我，我求救的日，求你随时应我。因为我的性命亲像烟消散，我的骨头亲像柴伫火炉内在烧。我的心受伤，亲像草焦去，连饭都无爱食。我吐气海海惨，我消散落目。我亲像旷野的鹰鸟，亲像风暴的暗光鸟。我规日无困，亲像厝顶孤单的鸟仔。我的对敌规日侮辱我，踢笑我的人用我甲人咒诅。我用火斧准饭食，所啉的拢掺目屎。这是因为你去圣地发受气，甲我举起来，搁摔落去。我的性命亲像日斜，亲像草焦去。只有你，上主永远存在，互人纪念到万代。你要起来人民释安，因为现在是施恩的时，指定的日已经到。你的奴仆以爱释安的石头，连伊的土粉都保守。列国为敬畏上主的名，世上的君王拢为敬畏你的荣光。因为上主重建释安的时，要伫伊的荣光中显现。伊压落听散赤人的祈祷，袂看轻因的恳求，着为着后代的人记载上主的作为，互将来出世的人通称赞伊。上主对至悬的圣所看倒来，对天顶看落地。伊要听受犯的吐气，要解救受判死刑的人，互人通伫锡安传扬上主的名，伫耶路撒冷传播称赞伊的话。迄时列国会自责，万民会服侍上主。伊互我的气力未流先衰，互我的性命缩短。我讲，我的上帝啊，毋通伫我中年的时讨我的性命。你的年日到万世代无穷尽。你伫起头甲地下地基，天嘛是你亲手创造，天地拢会消灭。毋过你永远存在，因亲像衫穿破去，你会甲因退换亲像换衫，因就无去。只有你袂改变，你的岁寿无穷尽。愿你奴仆的子孙久长安稳徛起，因的后代伫你面前坚固徛在。